我先给大家演练一下。熊形是由2个动作组成，一个熊出洞，从左三体式，左手握拳打出。熊一定要注意，重心偏于前腿，后腿脚跟可以有轻微的翘起，右拳左拳向下盖，右拳向上钻打。在钻打的时候注意头部要顶，要向前上方顶，不要向上，向前上方顶。眼睛看着拳，看着拳，眼斗左拳在消腹，这叫熊出洞。等一下，下边熊撞膀，左拳向上，向上，左拳一向上拉回，上步撞肘，向撞肘，这个也要求重心稍微偏前一点，然后再打，转身上步，转身上步，转身上步，还打一个黑虎出洞，黑熊出洞，黑熊出洞，然后右拳向上打出顶柳，打这个转身从头上一盖，右手向上，打出这一招。这是一定要强调熊形的肘顶、拳顶、头顶。肘向上去顶，脑袋顶，拳头向上顶，一定要注意强调这个顶字。另外，熊形讲究有竖向之功，脖子千万不要这样，一定要注意往前，下颚往内收，头眼睛向上看，看拳的上面，但不能这么看，一定要注意